带你来关注午盘有卖单调节的个股，还是要留意尾盘有没有一些个股呢会出现往下压，或者是当冲客后半场获利下车。好，目前看到卖单的包含了台药、巨龙、安吉、元晶，另外呢还有包含了台船、裕民、彩晶、四维行跟阳明，午盘都有出现一些卖单调节，涨幅收敛或者是翻黑。盘面怎么做进一步的解读？继续来连线请教资深分析师许丰禄。丰禄好。明乐，各位全国投资朋友大家好。好，丰禄，我们看一下今天午盘大盘的资金流向，目前看起来呢电子股的成交比重稍稍有回温，但真的还不够，现在的成交比重大概是在40%左右，甚至40%都不到。航运类股今天依旧是最热的，目前的资金占比有33%，钢铁股今天也有10%。那六月份还会是这样的一个资金流向的结构吗？因为到了五月份的下半月，已经可以发现从 IC 设计的反攻、面板股的反弹，到今天记忆体股像是华邦电的强攻，电子股在最近这一周，有没有轮流向上反攻的味道？那六月份会反攻到谁呢？因为如果是用轮流的方式反攻，六月份会不会继续的向上来轮动呢？因为今天就有一些 LED 开始出现了反攻的一个走势，有一些已经反攻了一段时间了，好像是今天有消息的3714的富彩呢，它昨天呢是有公告，为了活化资产处分了闲置的龙潭厂土地跟建物，卖给3264的新权哦。那这个处分利益是1.67亿元。今天富彩的股价就有出现向上反攻的一个走势，要来挑战季线反压。那2340的光磊现在又一波的拉抬，那光磊主要的原因就是因为最近大家在讨论这个血氧计，那因为苹果的智慧手表它也有血氧侦测的功能，去年呢光磊就是打入到苹果 Apple Watch 血氧感测器的供应链，让它的营运出现转机，但股价其实也在年线附近横了一段时间，今天就反攻了。好，丰禄，你怎么看这个礼拜大盘的资金流向？电子股到底有没有族群性向上轮动反攻的讯号？那接下来轮动到的机会还有谁呢？好，我想其实台北股市今天是全面性的大涨哦。那电子股在这一周其实走势都非常的亮眼，它已经不像之前一样都是轮流往下去做破底，它已经开始出现了轮流从底部往上进行反弹，而且是强弹。那我看到每个族群其实都有往上走的空间，涨幅最大的电子，我认为会是在IC 设计，因为毕竟半导体的一个 IC 设计是一个毛利高啊，股本小，筹码相对比较轻，波动它的一个上涨速度会比较快。比方说我们前几天跟大家报告的金豪科，还有就相关的天域，你看这些股票之间涨得都非常快。好，那刚刚明乐讲到 LED 的部分的话，我简单的来带过，它现在也在进行从底部的一个反弹那反弹也是从轮动，所以我会建议投资朋友在看相关的这个 LED 的反弹的话，你先去找获利最好的，然后股价跌得最深的，现在离5月3号这一天高点还很远的，我觉得这样会比较好。你看今天像有题材的3714的富彩，其实它已经快要来到5月3号这一天下跌的一个位置了，已经快要回复了。那你这边再往上走，其实它就马上遇到怎么样？今年1月到4月的套牢压，真的不适合投资者去做抽，去做追价哦。那你再来看一下6278的台表科，它其实也回到5月3号这一天的高点哦，而且它在这边外资投信一直走，但是你刚才发现它来到这里的话，你往上，你除非有再有新的一个成长力道往上做推升，它才有往上再攻高。可是我认为现在的一个电子股比较有趣的是，它反弹到压力之后，它会等其他的人弹上来之后再一起往上走。尤其是2330还没有往上突破台积电没有突破季线之前，或是台积电没有在这边外资买盘连续性的回笼往上做一个拉抬之前我认为电子股还是在做一个等待那这其中里面，如果大家在讲明年 LED， 我觉得6706的惠特它是离这整个5月3号那天最远的，但它同时又是 mini LED 最重要的一个关键哦，分拣挑选设备的龙头，而获利又是第一季又是呈现一个非常亮眼哦。你如果看到这个富彩第一季还亏损哦，那股价已经回到5月3号的位置。那台表科第一季才赚1.3块多，那它股价已经回到5月3号。那惠特它第一季有赚了将近两块多，两块多，我看一下它的一个
获利是2.49，那表现非常好哦。那比这个台表科的一个价位超过1块钱，那股价现在跟它才差了一点点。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反弹的逻辑。但是你如果看到今天这两天的盘面的话，我发现真的是航运涨不停，我觉得这个是很重要的一个趋势。那我刚刚也听到了这个汪老师有在讲，他觉得这边涨了这么多的一个货柜三雄，其实我也不建议大家去做追加，但是趋势的方向还在这里，那运费还在往上涨。那我在这边帮大家在找的是，我都喜欢找到相关，如果说它有拉回休息整理但又跟得上题材的，那你来看一下在这里面。我昨天跟大家报告说不锈钢，那今天的钢铁全面性的一个反弹，那很多的钢铁股都在大涨。那其实在钢铁的部分，你就有想到的是散装航运嘛。那我仔细一看，这一段时间散装轮大多数都已经拉回修正，还没有创高。那这样的逻辑，我觉得投资朋友你可以去做留意哦。因为今天的长荣、万海、阳明，我觉得这边大家去追风险都相对的高。可是如果你看一下 BDI 指数还在往上涨，那昨天的这个裕民前天的裕民在开法说会的时候，他也预测 BDI 会持续在创高。那之前的台华投控的一个董事长也说，一股不卖，其机自来哦。那最近的一个散装的一个题材，我觉得会有机会。所以我今天看到这家公司是整理过后，然后获利很强，而且它散装轮其实在去年大多数是亏损。那有一家公司是代号2641的正德，它其实去年人家在亏损的时候，它就已经是获利的，而且连续13季都有赚钱。那我看一下今年第一季依然是有获利，而且重点是4月份的营收，它是创了历史新高。那我再结合到最近看到的一个新闻状况，哇，原来哦，散装轮在往上涨价的同时，正德它主要的一个航线是在亚洲，那它主要就是在所谓的一个散装的一个谷物。那大家知道现在是谷物，全球谷物都大涨，那现在的谷物也是用散装轮在做一个运送，谷物的旺季包括像肥料包括像粮食，那这一些都是用散装轮。那它在亚洲的部分里面，我看到它最近也从高点下来回到季线附近，最近反弹的空间也不是太多，所以相对于回到像货柜轮可以创新高或是回到高点的话，它的一个空间会比较大。而营收在4月又创新高，今年的一个特别的动作在于说，它新购了7艘的一个船，然后准备要淘汰2艘的一个旧船，那就代表说它要提升它的营运竞争力。我觉得如果大家看到现在哇，这个航运这么强，那如果你真的想要在这附近里面找到一个相对体质真的很好，然后它的一个获利又相对比较稳健的，因为我刚刚说过连续13季哦，那你看到今天比方说一样是长专轮的好和四维航，那大家看到股价真的非常高，可是四维航的一个获利的部分的话，可能就会比较挣扎，因为去年亏了3.27块，因为它还有转投资的一个餐饮，那今年的第一季也才1.4毛哦。如果以这样的比例来看的话，那2641的正德相对来讲是比较超值，我会比较建议投资朋友在操作布局的时候，去找同样族群里面获利稳健，然后体质好，那长线来讲会有长线保护短线的，我觉得会比较安全。风路，那你怎么看2606的裕民呢？因为其实这个礼拜散装的向上轮动转强，看裕民午盘还拉了一波，主要的原因就是因为裕民的法说会啊，他说散装还会再走长多，走3年的多头，未来的需求它都还是看好。裕民第一季的获利也不错，第一季每股是赚了0.41块钱啊，不过是比去年的第四季还要衰退一些。那前波裕民的股价推升，主要靠的是投信的筹码推上了76.3块。那这个礼拜它的一个反攻呢，也好不容易才站上了月线的位置之上。如果散装相关的个股要同步往上，是不是裕民下个礼拜一定要继续的上攻呢？这个就讲到重点，我觉得明乐问的这个非常正确哦，因为龙头本来就是在裕民、新兴这两家主要公司，还有像汇阳部分。好，那我想这三家公司里面，汇阳的获利算是最好，但它股价也最高。那你可以发现，它站上了月线之后，它在等谁？它就是在等像裕民。裕民现在也站上了季线，正式站稳，对不对？然后继续在等谁？在等2605的星星。那星星还没有站上，但星星也快要来到挑战这个位置。所以我说，如果你从里面去看的话，相关的一个股票现在都在挑战月线，而离高点又很远。那我觉得下个星期，当货柜航运它的一个远洋货柜开始进行休息的话，那我觉得资金再轮动过来，毕竟今天的一个钢铁股都非常强。那大家一想到钢铁就想到了，那钢铁就是用散装轮啊，所以我觉得这个逻辑是非常非常一致的。因为前段时间大家担心说钢铁的部分回的比较深，我也跟大家讲这个美中贸易还有美国跟欧洲的一个钢铝的一个关税都要降，所以
再加上中国大陆打压整个金属，就是基本金属，所以股价回档修正。可是你看，在华新丽华它宣布不锈钢要涨价，然后中钢的盘价也在涨，那昨天开始进行转强之后，今天还能够继续强，所以我认为钢铁在继续访谈的过程里面最受惠的应该是散装轮，而关键当然就是刚刚明乐所说的裕民，他要在这边表态，那当然在往前创高的过程里面，其他的散装轮跟钢铁都还有反弹的空间，投资朋友也可以好好去做留意哦。